那当主持人有一个很深的疑问，就是他们呢每次都跳得全身汗，但是头发都还是很松哈、哦。这个部分我真的要深深了解一下。好，给大家两分钟的时间呢，要快了，要快哦。这个根据我们要接叫的时间越来越近了，拍的时间越来越近了啊、哦！大家可以看到我们后面的背板，有非常多的团体，而且还有这个艺人来到现场，大家晚一点来拭目以待，好不好？拍的没拍到的可以这个不要吝啬举起你手，让大家看到你一下，我们的恶魔舞团就会转过去了哦。现在在动动吗？我跟你说他们有些会骗人，就叫你动动，结果他们按肚子。感谢我们的恶魔舞团，用我们这一身红色的喜剧的感觉。OK。